大家好，我是阿晴哦。今天阿晴在怡保，一年一度的斋月又到了。今天阿晴来到怡保的体育广场这边，这边可以说这一个月里面都热闹至极呀。里面呢是有220个档口。夜市主要以美食为主，提供各式各样本地清真美食与小吃，如各种烤鸡、炸鸡、沙爹。在怡保斋月夜市还可以看到马来有族烤鸭、炭火炒粿条，还有传统马来饭、特色甜饼、鲜榨果汁等等，种类丰富又多样，可以让人吃到尽兴。这个夜市是当地最受欢迎之一，也挺多小吃和美食值得体验。现在就来看一看。人山人海啊！这个是牛肉啊，大锅牛肉，牛筋这些都有哎，算牛杂面吧，因为有牛肚这些哈。这一档是炸鸡啊，这档炸鸡的价格还好，最高价的是3.5块，然后有3块、2块，还有1块半的哦。还有各种炸丸子，在里面炸。其实他们很多人喜欢吃炸猪皮啊，3块钱一罐。干冰格林，10块钱一份。全部都是羊肉，羊肉丸啊这些。纳西跟努力，这饭呢是他们最喜欢的纳西布亚尼，华语叫印度香饭。这鸡肉看得很有食欲啊。Dia semua sedap, nasi sedap, kari sedap, 哦耶！ kacang sedap. 这个韩哥说很好吃，所以我也打包了一份。哎呀，没了，不累了。不喝呢。这个辣椒鸡确实很香，好吃，辛辣味，配上印度香饭呢，很搭配。这一档是披萨，有各种口味的披萨，价格有3块、4块、5块的。一开就很多人了，颜色很鲜艳，但是不知道味道啊，看了也是很有食欲哦。这一档是鸡饭，一份是9块钱与10块钱的。炒粿条、咸鸭蛋。除了炒粿条，还有炒拉拉跟小馒头。他们是一盘一盘的炒，现炒的。炒粿条，看着蛮有锅气的啊。放蒜米啊，辣椒。割掉。哇！放调味料和黑酱油。再放鸡蛋，
鸡蛋。豆芽、韭菜，换一点那个鱼露，挺有锅气的。这炒粿条的锅气是蛮足的，味道也蛮不错，一份是8块钱，我觉得价格有些贵了。这一档都是卖甜食小蛋糕，每个是6块钱。这一档呢是芒果饭，还有6块。榴莲加芒果饭，糯米饭来的，10块钱。这个糕点蛮漂亮一下哦。炭炒粿条才6块钱。原来他们也传统炒粿条，擦个调哎。不是我们华人会坚持那个那个古早味的那个感觉哈，他们马来有族也是一样的，你看，用炭炒。有些档口的东西确实很实惠哦，但是有些就偏贵了一些。稀罕。这一档就很便宜，才6块钱，有稀罕，有鸡蛋。这是面包啊，很多人哦。哇，那面包多的，你看人，这一单吓人啊，这么多人啊，有那么好吃吗？罗地酱，我觉得看出来这挺不错的，烤的有一点挺好看的。换了维乃斯沙拉酱，放黄瓜，呀，罗地酱。辣椒酱，就这样子一条14块钱哦。章鱼小丸子，这个挺美的，鱿鱼蛮大一下哈。
这章鱼就大了，就有点赞了。这家姆达巴呢，在这边很受欢迎。这家姆达巴很多人呢。2012年开的。这个呢是大的姆达巴，厚的，就是传统的姆达巴，就甩印度饼一样的。用鸡蛋包菜，这才叫洋葱。ini ayam ya? Lem， 羊肉的。哦，这还有放那个咖喱的马铃薯、鸡蛋。这个呢其实是牛肉的，因为它这边只卖2种口味，一种是鸡肉的，一种是牛肉的。啊，那时候。难怪他做的会比较有风味的是什么？他还有放那个咖喱马铃薯下去，鸡蛋也不少，馅料蛮多一下。鸡肉的也是7块，牛肉也是7块。ini ayam啊，鸡胗，这个是鸡肉的。啊，一样的。买一块牛肉的。字母大巴很多人排队呀、试一下啊，没有汤匙啊，只有这样子吃了。虽然是牛肉哈，好像他们这边的牛肉都很少哎，蛮香一下的，口感软绵，但是要配他们的酱汁啊吃。给了一包酱，还有一包葱，这要配这个吃的。内馅挺扎实的，就是吃不到肉的感觉。把剩下的拿回去沾他们的酱吃。小片的姆达巴，姆达巴哥鸡。这个小片的姆达巴呢，有3种口味，有沙丁的、鸡肉的、牛肉的，可以说是用油炸出来的。我买了2片，一片是鸡肉，一片是牛肉，但是只吃到马铃薯的味道，好像咖喱波的口味，但是没有咖喱波那么香。这姆达巴一小片是2块5。这么热的天，穿的都会中暑哦。这一道是现榨果汁，蜜瓜汁，
还有现在的西瓜汁，在这么热的天气呢，一般我都会买一包西瓜汁。一包6块。其实它放了糖，所以很甜，但是西瓜味是很浓啊。要吃就吃现榨的水果嘛，是不是？水果汁。哇，好冰啊，好像喝冰沙一样的，太热了这天气。这一道是竹筒饭。竹筒饭是马来西亚的传统美食，在每年的斋月期间，很多卖竹筒饭的小贩都会出来卖。嗯，Ini ah, pisau ni tajam. Hang dari mana? Ya. Tak nak banyak. Boleh lah. sikit-sikit ini macam mana？这边的竹筒饭一般都会配牛肉吃。可以说是越吃越多人哦。一个烤鱼，这道烤鱼呢，有烤非洲鱼、硬尾鱼、鲶鱼，这些档口一般都是从下午2点多就开始过来制作了，确实很热很热。Ini ikan terubuk. terubuk. Orang suka makan tapi dia banyak tulang dia. Oh, banyak tulang ya? Tapi orang pandai makan, okey. 原来这种鱼的骨头很多，如果喜欢吃的话，应该是不错的。Sudah masak ya? 一只非洲鱼是18块钱。
金凤鱼啊，金凤那非洲鱼，啊，这辣椒。Kak ini cili ke? Asam. Oh. Ya. 硬尾鱼。啊，pakai translate ya。这些烤鱼呢，都是配他们的阿三辣椒吃的。还有烤鲶鱼，这个好了，硬尾鱼。烤鲶鱼，烤好的鱼都会放在这里卖的。这种烤鱼还没吃过，但是也没买。沙爹，还有的是八角。烤沙爹，它的价位还是蛮便宜一下的哦。鸡肉的是8角，牛肉的是1块，羊肉的是1块半。Ada culai kan? 8毛钱。牛肚。3个。Sate ayam ada, sate rendang ada, sate kurma ada, sate amin ada. Mari murah. Sate. Berapa? Ayam ada, sate rendang ada, sate kurma ada, sate amin ada. Mari murah. OK。这一段是烤鸡，华语叫香料烤鸡，起源于基兰丹那边的。它是一道传统的东海岸马来美食。特色呢是将鸡肉以香料和椰浆先腌制后，再沾红色酱汁，然后再拿来烤。这种烤鸡呢，可以说每个州的斋月夜市都能看到这种烤鸡。现在可以分鸡翅膀、鸡腿、鸡肝、鸡胗这些。鸡肠呢？烤好的鸡肝、鸡肉、鸡肠还会沾一次
红酱，让这些烤料更有风味多汁。烤完还要沾这个酱。这种烤鸡在哪个夜市都很受欢迎的。这一档全部都是卖水果。这个夜市还有烤鸭哦，烤鸭，其实很少见到马来人烤鸭，都是鸡来的，反而现在有烤鸭，还是用这个炉烤的。这个是先给它烘皮干一下，然后再放下去烤的。鸭子好了。Ini ite sama Cina orang pakatnya dah. Melayu orangnya ala suka atau ala suka dah. Oh. Mungkin orang Cina lagi terror, lagi pandai makan PN. Tapi ada orang Melayu pun ramai yang suka makan. Oh. Ini satu puluh ringgit. Kalau untuk nasi, kita ada dark rice RM15. Kalau you mau beli dikit sahaja pun boleh. Macam ini RM24. Ini semula quarter. Ini quarter. Ini half RM47. 47. Oh ya. Ini satu ekor kotak kita bagi RM95. 95. Oh ya. 这一档也是烤鸡，是烤全鸡，汉烤鸡。一只是28块钱，半只是15块钱。鱼，小鱼，炸的。阿三牛肉，阿三牛肉，这个是鱼蛋，呢啲係魷魚有鱼蛋，魚蛋啊，魷魚蛋嚟嘅，阿三魷魚蛋，阿三有鱼蛋，嗱，阿三有鱼蛋，魷魚蛋啊，哦，啊咁樣食啊，有紅辣椒啊，嗱就椒雞啊，你乜更好？食埋粥一流嘅，呀老诶，喂，讲广东话很溜诶。什麼係魚啊？三魚 packet 嚟嘅，哦，生嘅 baguette 嘅。啊淡水魚嚟嘅，哪里的美食？誒靚妹你，靚妹你，那个哪里的美食来的？从人工冷贡，啊就是鸡兰丹那一带的。啊，我们会去吉兰丹那边。我哦们是这边的人啊。哦，但是学的话是在那边学来的。因为他们的父亲啊从那边就会来这里卖啦。啊 OK。这个档口的美食呢，说实在还是第一次看过哦。是蛮多人买的了，没有店名的，在这里。Kalau ini gulanya. Oh ya. Gula salah satu. Nak rasa? 还有他们这个是椰浆做的。米玛莎。Yeah。这种糕点呢，可以说华人、马来人、印尼的都会做，也算是娘惹糕点。Ini 10 ringgit. Satu Ini one set seven. 哦，这样子一包7块钱，蛮多一下，那吃得完啊。哇哈，挺大包的。春卷呐、这个是炸的春卷啊。还有没有炸的春卷？这个小春卷在这边也是很受欢迎哦。它的内馅呢有豆芽、沙葛，还有就是
炸葱头，加一些辣椒酱。盘罐、豆芽、大葱。但是我还是比较喜欢华人的，虽然各有各的特色，200多档的东西真的是吃不完。Ini satu puluh ringgit. Oh iya. 5个6块钱。哦，15 6 ringgit。现在开始排队喽，你看好多人买呀。水是很多，你看，各式各样的水。这一档是糕点，你看，好多啊，各式各样的糕点。这小孩子的呗，小蛋糕吧。马来的糕点。3块钱吧了一盒。其实我对糕点呢情有独钟，就是不敢买呀，怕一买就买多了。哇，这档口的40-50种的糕点可以选了，连这些的话就不止了，60多了。这一档是传统马来饭，马来的精气饭。看到这些菜色也是蛮有食欲的哦，还有虾这些。2个档口不一样的，是牛肉的，也是牛肉。这个是10块钱，这个8块钱。我买了一份竹筒饭，里面有玉米的，还有一包牛肉，豆花，白糖红糖的，这个应该是巴郎叶的，3块钱一盒。龙岸水，一罐就买多了，所以呢，现在回家吃东西。洗手洗得干净的。这个是糯米饭，还有玉米，要配这一个。对，玉米还是可以哦，放的蛮多一下，你看这边。这做的挺好哦，牛肉，3块牛肉。
这个三巴牛肉呢，口感很浓郁，肉质也挺嫩，煮的挺嫩的。它的三巴煮的很香，辣，有一点辛辣，还有就是带一点甜口。这竹筒糯米饭呢，咸香，糯米糯，玉米还嫩，不配牛肉都好吃，还带一点叶子的香和竹香。我还记住他的店了，下次去他店吃。这可以说是吉兰丹那一带的那个美食啦。这个是鱼的那个收东蛋，收东里面的蛋，来试一下啊。要挤一点这个酸干酱，那酸干汁来。这个呢就有点像鱼蛋，现在来试一下。它给的配料好像不够充足，所以吃起来风味也不足。可以买那个煎的，好像那个一片一片的那个煎小鱼，因为那个就很香，全部都是小鱼拿来炸，就是江鱼仔一样拿去炸了，那就煎的那种。因为昨天我也有吃了。沙爹啊，我叫了牛肉、羊肉，还有就是鸡肉，鸡肉才8毛钱哦。牛肉的是1块钱，羊肉的比较贵一点，是那个1.5块，所以这里面就是9块多。其实吃沙爹呢，多数他会给那个黄瓜片跟那个洋葱。这个是沙爹酱，这个是鸡肉串，长一个。这沙爹还很不错。这个是牛肉的还是羊肉的？这个是牛肉的。这沙爹酱呢不辣，就是但是甜口的，好像香是蛮香一下，就是花生少了一些。不管是牛肉、鸡肉还是羊肉的沙爹，烤的都很香，有一股炭香味。酱汁是甜口，但是蛮香一下，少了一些花生，如果多放一点，再加一点辣，会更出色。姆达巴呢，其实在那边吃的时候是配不到酱，所以我就把它拿回来了。咖喱水，还有这个。咖喱水拿一点，这个长一点。它这样子吃哦，就比较有风味。又有酸又有咖喱的香味，但是呢，真正就是那样子姆达巴吃呢，就比较单调一点，因为去哪里吃的姆达巴的口味都差不多一样。好了，今天阿晴就介绍到这，下期再见。总结一下这一档的竹筒饭，还有这一档的biryani ayam。沙爹呢只有1档，所以呢很好找。这一家的炸江鱼仔有风味。